海鲜料理专卖店，真牛！海鲜也太多了吧？嗯，三都是海鲜味，精致味，刺身，好长的鲑鱼，好浓的奶香味，是芋头冰。谢谢。那这个芋头我可以接受。第三层八分钟就可以到了，五峰亭，高新市区吗？它好像一个薄沙拉一样。哇，水量还好哎。这也太大只了吧？超冰的哟。天然泡脚石，我一直被雨攻击耶，那雨一直在咬我。住在85°C上面而已，这斜对面是24小时的超市，全台湾最好逛的夜市，满了。好烫，好烫。对，满满的烘，好爽啊，很像黑轮，煮个很臭的薯条。我们来吃三锅一两看看，汤好喝，很赞哎。现在呢，我们刚从龟山岛玩回来，那准备去吃午餐，出发 ，Go Go！ 我们要去吃花时间，花时间，那是海鲜冻饭，还有很多生鱼片，但是呢，好像要等哦。我刚才经过看到外面很多人，馋呢、啊，吃午餐啦，先吃这个花时间。它是生鱼片冻饭海鲜料理专卖店。我们选一份这个，他的手上是饭，我觉得可以哦。然后我们两个人选。哦，也是生的哦，真的好吃。嗯，是要用手吃的、啊。哦，很香哎，那香味很香哎。好满足啊！海鲜也太多了吧！蒜香味超香。海鲜汤汁。真牛！这超好吃的，就是不会很老，就对了，就很嫩。蟹的味道，不得了，这个饭都是海鲜的味道。再吃一口，因为有蒜在里面啊，就会更香啊。海鲜味噌汤，哇，里面的料别的也很多耶。鱼超多，太足了，太好吃了，不然让它有一粒饭粒。整个拿起来，斜斜的，今日份刺身，没差别，好长的鲑鱼啊！
错耶。哇，这一片40，很可以耶。你看它的颜色，感觉很有食欲。这是要一口的，对。好。好浓的奶香味，好幸福哦。一口生蚝，还有鲑鱼卵，还有汤可以喝。觉得蛮好吃的，会接受，很鲜的，它有葱还有龟卵，所以味道可能会比较丰富一点吧。对对对，超大是海虾，口感很好，完食了。吃完午餐，我们来隔壁吃这个芋冰城，吃芋头冰，一杯3球60，1球30。还要吗？这样就好。谢谢，谢谢。这是冰。哦。芋头冰。不像我以为的。大家都在吃芋头冰，还有芋头颗粒。嗯，真的芋头冰，它不是冰淇淋。它这个芋头我可以接受。如果喜欢芋头的人是可以接受的。嗯，来介绍。现在呢，带各位去五峰旗瀑布。那我们在往瀑布的路上，因为上面没什么停车位，所以我们停在半山腰，停车费100块，不然停在红线这里，感觉会被检举 ，maybe。我们到入口啦，有卖一些小吃、名产什么的，喝茶。第三层、第二层、第一层，它总共有三层瀑布。第三层8分钟就可以到了，然后12分、32分，所以来回要1小时。嗯，可以了。OK， 好，走。可以去那边洗脚哎。你要走哪一个？圣母朝圣地。哦，对，到了，这是第三层吗？对啊。坐在这里其实也蛮废的，你有觉得吗？下来之后再来废。这里一个凉亭，休息区。对，对面好像有旧步道哎。你有看到吗？对啊，这个吗？九步道应该是那里。哦，到了啊。五峰亭。我今天的运动量达到300%。这个是什么？
再用另外那个，用相机的。今天我说他来到了第二层瀑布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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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我的运动量达到300%，是你的手表吧？对呀，300%。哦，300%。对啊，我的运动量达到300%，跟以前比起来啊。我们现在要去第三层了，持续向上，出发。现在已经全身湿了，好扯哦！这太阳太神啦！登山路段常有落石，请游客多加注意。好，还没到哎、欸。哦，礁溪市区吗？就山路在这里。好恐怖哦！看起来是到了，到了吧？很美吗？它不是很大的，它不是很大的瀑布哦，可是它好像一个薄沙那样子。哦，真的哎，很像薄沙，是不是？嗯。而且有一层一层一层的。对。这里就不能玩水了。哦，水量还好哎。要拍一个，好笑。知道拍瀑布不是拍我们。这也太大只了吧！看蜘蛛网漂亮，八卦，太动，还有一小时到。一小时没有啦，十分钟，十分钟。你大包你废了。下山玩水。这是第一层的瀑布。超冰的哟。喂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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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喂我一直被雨攻击耶，那雨一直在咬我，看超多雨的，没有，它咬我的脚。我们要下山了。
等一下出发去罗东夜市，带 Vicky 去吃美食。耶耶！哇，晚上的罗东您好啊，我们又回到罗东了。我们先回民宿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再出来逛。好热闹哦！这一条一直过去就是罗东夜市了。然后呢，我们住在85°C上面而已，超近。对面就是 Seven， 然后它的斜对面是24小时的超市，超赞。昨天我们半夜来之后去逛那个超市，带 Vicky 来逛，我觉得全台湾最好逛的夜市。真的？我觉得。什么好吃的？很多好吃的。最紧绷的夜市，紧绷就是最厉害。哦，把这个地标拍起来。到此一游哦。好了，要进去哦。满了。阿照伯，我上次还没有喝到，因为客满。你有看外面这些人吗？都是在等的。哦，好多人哦。行了。不要再乱走，我带你去问呐。我们来吃高渣跟骨肉。好烫，好烫。嗯，很烫，刚炸好的。这是巨骨的排骨酥，蛮像的吧？这是巨骨的排骨酥，然后它可有腌过吧？甜甜的。边吃边等龙凤腿。这个三星葱肉饭，这有加三点。那你那边应该都在吃自己锅边那边。哇，满满的葱，好爽啊！这是龙凤腿，拿起来。横膈膜，猪油膜，我忘了猪油什么，很厉害，薄薄的一层啊，包那么多。里面是蔬菜、啊。对，里面是有鱼肉那些青菜的。口感怎样？很像黑轮。黑轮。来吃这个糖薯薯，这个很臭的薯条。谢谢您的配合。十个大的泰式酸辣，十个大的酸辣一餐。快递下来喽！很臭吗？它其实还蛮好吃。好特别哦！对啊，香，谢谢您的配合。我们待会再来呢。好吃的。哇，目前两瓶吧，跟一瓶西西。怎么你会转呢？买一串新回去配这个，刚才套到了。现在比较少人了，我们来吃，我们来吃当归羊看看。好了，各位，那我们今天宜兰的行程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。罗东夜市人超多，逛了好累哦。我们买了一些东西回去吃。OK 啊，那以上是今天的分享。如果喜欢的朋友，记得那个喜欢；还没有订阅朋友，记得帮我订阅哦。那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好喝、哦。哇。
这个汤感觉很解酒，汤头是很赞的。